教你用没用的草稿纸做一把能连续发射的手枪，用铅笔把纸张卷成纸棍子，多卷几张让它变得很硬哦，压扁成纸条，从中间分成2份，在它们的中间钻上小孔，用牙签穿起来，用胶水固定成十字的形状。再来卷纸棍子，这一次卷粗一点压扁，中间靠后的位置钻上小孔，穿到刚才的十字两边，并在枪身的前后位置夹上纸条，剪掉多余牙签，用手指掰动能自由旋转就行。前端剪个凹槽一会儿有用哦，把厚纸条对折，粘到末端做成手柄，再拿根纸条，用它盖住一部分的旋转扳机，用皮筋绑在手枪的末端，可以贴上纸条给它装饰一下哦。掰动十字扳机能带动后面的纸条并且回弹，皮筋作为弹药，一端扣在前面凹槽，另外一端扣在十字扳手上，往回旋转，用纸条卡住，多上几根皮筋哦，掰一次扳手就能发射一根皮筋，实现连续发射，这也太好玩了吧。